At Guizhou Provincial People's Hospital in southwest China's Guiyang City, women make up nearly 80% of the medical staff in the emergency department. The she power constitutes a major force in treating patients and saving lives. 我觉得印象比较深刻的话，就是第一次面对死亡吧，比较害怕的，2天没睡觉，真的是没睡好。后面慢慢时间上久了之后，下班了之后，你会不停的在脑海里面回想，我今天护理的这些病人些有什么东西没有完成啊？是不是有什么遗漏的？我1992年就开始工作了，基本上一直都在从事极为重症的一个护理哈。我觉得这个工作呢，它确实压力也很大，要求也很高。但是的话呢，我觉得这个工作下来，看到很多的病人，那么来的时候甚至可以说是奄奄一息，病情危重。但是通过我们的一个努力，病人转危为安了，最后甚至痊愈出院了，你内心那种获得感、那种成就感，你是其他东西不能比拟的。像我们急诊科目前来说我们在这边的话，女生比男生肯定要多。女生嘛，她心细，